问一下，还有什么想说的吗？怎么会突然来到现场？就是要跟他说对不起。昨天看到他这个指控的时候，当下有什么样的想法吗？我觉得没有做任何强迫意愿的事情，这是真的。我们当时就是在交往。那当时的影片是有是偷拍的还是？不是，绝对没有偷拍。那他当时也知情吗？不好意思啊，谢谢。这是绝对没有强迫或者强迫任何强迫任何意愿的事情，这是我没有办法想象他要用这种方式。我觉得他这些道歉不应该是我被爆出来之后，我爆料之后他才跟我道歉，这是一个非常有点难过的点。就是他在文章里面也有说到，他这几年也有在试图的调整跟改变。那在哪边？是针对其他的受害者吗？还是我不重要？还是等等？还是他觉得这件事情怎么样？我觉得今天整件事情等被爆料出来后才做道歉，这个道歉是很没有诚意的，而且我也觉得没有必要。那一年的我才16岁，然后我知道你今天有很多话要说的。可以拿麦讲吗？可以到前面。欢迎欢迎。到前面吗？到前面吗？可以对着媒体吗？对着媒体可以吗？走，不好意思。要了，我是要跟他道歉，所以我还是对着他比较好。我要在这边跟你慎重的再说一声对不起，让你承受你这个人生不应该承受的事情，真的很抱歉，对不起。那今天是你的记者会，我想你有很多事情要说，所以我就把时间留给你慢慢说。如果之后还有什么问题的话，我会回应，或是你想要联络我都可以。谢谢。指控的时候，当下有什么样的想法吗？我绝对没有做任何强迫意愿的事情，这是真的。我们当时就是在交往。那当时的影片是有是偷拍的还是？不是，绝对没有偷拍。双方是合意。对。那他当时也知情吗？不好意思啊，谢谢。还会找时间跟他见面再谈一下。你们小心。小心小心哦，谢谢谢谢。会有什么话想跟他说，或者跟大家？也许大家蛮关心的。绝对没有强迫或者强迫任何强迫任何意愿的事情，这是我没有办法想象他要用这种方式。大哥小心注意安全，小心后面，小心后面。不好意思，刚刚有点插曲，那个我要就是从头开始。就我们今天做这个媒体联访，是来希望想要来讲一下这两天所发生的事情，然后。一样的说的是，我跟吴根廉先生是在2017年年中认识，并且在一起交往的。然后那一年我才16岁，我一个人来台北，然后因为我对于演艺圈的工作很向往，然后所以我来一个人选择来台北读表演艺术科系的学校。然后那时候跟他认识的时候，他是我非常敬仰的一个对象，所以当时的我非常的相信他，也非常的。
信任他，但是也因为这份相信跟信任才会导致有后续的行为跟发生。然后接下来我会向大家做一下事件的说明。他第一次违反我意愿的性行为是在2018年的横店，因为他当时有拍摄工作在横店，然后他都会比我早还起床去做拍摄前的准备。然后那一次是他一样早起，但他没有去提前做他工作准备，他反而转过身来掀开棉被，把他的生殖器放入到我身体里。那时候我整个人很惶恐，很受惊，我惊醒，然后我坚定的跟他说不要这样的行为，但是因为碍于体型、碍于身材、碍于力量，就有后续的行为发生。事后我只能催眠自己，这一切都可能只是成年人18岁长大的大人们在交往期间自然而然会有的过程，只是我当时还小还不懂，所以我一而再再而三的催眠自己，尝试把这个行为合理化。我那时候心情非常复杂，因为我那时候到横店的时候也是16岁，只有我自身一个人前进，我在那边只有认识他一个人，我没有认识其他人，然后我没有选择，在发生这件事情之后，我没有办法有其他选择，我也没办法逃离那里。然后接下来是关于私密影片偷拍的部分。我记得很清楚，第一次是发生在他家，在天母，他家的床上，然后那时候灯是关着的。我记得他把手机拿起来摄录影，我很坚定地跟他说不要这样做，然后他事后才把手机放下。然后那时候的我还跟他打过勾勾，因为我觉得打过勾勾的一定要做到，在当时，所以我跟他打过勾勾说你之后真的不可以再这样子了，我真的很不喜欢。然后他选择跟我说他愿意做到，他给予了我这个承诺。但这个谎言什么时候被戳破的？在2018年的9月份，中秋节的前夕，我收到了无数条网民的私讯。在那一天，我的私密影片跟他的在网络上被流传开来，我整个人很无助，很不知道该怎么办。因为首先我根本不知道会有这个影片的产生，他怎么来的我都不知道。但是基于那时候虽然我已经跟他分手了，我那时候之前也只有跟他一个人交往，做过性行为这件事情，所以我跑去私讯他说是不是你，然后你为什么什么时候偷拍的，什么时候录影的，以及为什么你拍完之后这些东西会在这个时间点现在在曝光在网络上。但他那时候的选择回答我是说他不知道这一切是怎么发生的，他不知道手机的影片怎么会外流出去，他只有回答我说手机可能在前阵子送修的时候被有心人士盗取了资料。但这个行为直到5年后的今天我依然不可以接受，我也无法接受，我也觉得这个理由就是在敷衍，就是在逃避责任。至于他昨天的回复有提到说他经过了多方的调查去求证了手机的这件事情，那我想在这边问炎亚纶先生，这5年里面你到底调查到了哪些什么，调查到了哪些资料，请你进行说明，还是其实这个影片就是你这个拍摄者流出的呢？最后我想要说的是，这件事情不管怎么样，拍摄影片、拍摄未成年的私密影片等等就是违法的，这是不变的。请严先生针对以上几点做正面回复，不要再试图的混淆视听。以上，谢谢。喂，这点我还在跟律师做讨论，谢谢。
说有说，就是他没有做任何强迫医院的事情，然后当时的拍摄也都是合理的这样子。这件事情不知道，如果各位有在关注我前几年的那个2018年的外流事件的新闻呢，就会知道，我当时私讯他的内容，我把他截图逆打码放在我的 IG 上面，因为当时我年纪还小，不知道该怎么处理，我唯一想到的，好像就只能这样处理，就自证自己的清白。我当时对话记录很明显的就是跟他说，我只有跟你一个人发生过性行为，而且我没有允许过你进行拍摄。这些我们都有对话记录存在，在我的手机，在他的手机可能也有备份，所以对于他说的，所以他所说的没有强迫这件事情，我觉得是无稽之谈，他确实是有发生的。就不管，我认为不管是在情侣之间、两性之间、交往期间，每个人都应该有自己的性自主权，不管对方是你的另外一半还是你的伴侣，你都应该要好好保护自己的身体，而不是另外一半说想要。就得必须给，就得必须给，这是我这边的说法，谢谢。昨天在道歉，你接受吗？我想他可以先针对我以上几点去做回复，然后不要再试图的混淆视听，我觉得先这样就好了，谢谢。你觉得在这个时间出来就是指证他的原因是什么？其实经过这五年，我蛮煎熬的，从事情发生到现在。我原本在校园生活，然后同侪间的眼光、异样眼光让我选择了休学，然后事件让我沉寂了很久。这段期间我一直在调试，在沉淀，不断的说服自己这件事情是没什么的。但其实有很多事情是经过时间没办法好的，有些事情没办法经过时间的沉淀，没办法经过岁月的累积，它就可以慢慢的那个疤痕就不见。然后我也是直到最近这一两年来，我学业也高中也毕业完之后，人生感觉有一步一步在步上以前的轨道的时候，有慢慢的好转。但是造成伤害的当下，我真的没办法去做处理。第一个是年纪太小，第二个是没有人在那个时候愿意。很少人愿意在那时候伸出援手去帮助我，我那时候很彷徨无助，所以直到近期我才有那个勇气，而且我也觉得我必须站出来，因为我不知道有没有更多的受害者去做被他做这样的事情。如果我觉得我都不站出来了，那些人怎么可能有那个勇气站出来？那之前有看身心科吗？有。不常，因为这跟我个人习惯比较有关系，因为我不喜欢，我不会吞药，我不太爱吞药，所以我就觉得我会用其他的方式去疗愈自己的身心。我真的没有很愿意，我觉得他这些道歉不应该是我被爆出来之后，我爆料之后他才跟我道歉，这是一个非常有点难过的点。就是他在文章里面也有说到，他这几年也有在试图的调整跟改变。那在哪边？是针对其他的受害者吗？还是我不重要？还是等等？还是他觉得这件事情怎么样？我觉得今天整件事情等被爆料出来后才做道歉，这个道歉是很没有诚意的，而且我也觉得没有必要。昨天的 po 文当中有提到，他当年跟你说不要讲。这件事情是当时发生之后过没多久，我的朋友转述给我的，因为我据我所知，就是有很多人可能有类似的这样的经验，然后他们觉得我们应该好好保护自己的身体，然后他选择把这个事情告诉我，然后我也没有想要太针对这件事情做回复，我只是想要把我看到的、我听到的、我所感受到的一些害怕跟大家去诉说。但我比较还是针对他在未成年性爱影片已经偷拍以及怎么散布这些点进行，请他去做正面的讲解。你们希望他退出演艺圈吗？我觉得后续该怎么处理，我没有想要参与，我只是想要针对好好针对这件事情，希望有个了解。
对啊，他其他的外在的工作还是怎么样的，我都没办法，也不想再参与。对。那会想对其他受害者有什么建议或什么想法？2018年到现在5年的时间，一直陆陆续续有很多不是这个人，就是有很多类似这样案件的人，不管是性骚扰或是性侵害等等大大小小的事件的被害者，来找我聊天，找我去诉说他当年怎么样，还是在校园里面因为什么样的事情，然后一样跟我选择了休学，然后看到我在回归校园，觉得替我很开心，替我很感动等等的，他希望我们重新站起来，我们也会给予彼此互相鼓励。那我在这边也要跟大家讲，就是所有被受伤害的人，你们都不是你们的问题，因为这世界上有很多人有很多的恶意去做操弄，去戏弄你们的这些伤疤。我觉得这些伤疤是很多人心中一辈子的痛，他没办法因为时间，真的因为没办法时间就重新站起来。我很开心我身边有一群很好的朋友，很好的家人陪我一起度过这5年的时间，让我重新好好的一步一步步上轨道。那我也相信你们这群有同样经历的人也可以再次找到自己人生新的目标，我也祝福。这件事情是这样子的，我当初这件事情造成伤害之后，我不断的在调试自己，我不断的在重新的步上我以前的轨道。当时的我认为，把以前没有做到的事情，把以前没有做好的事情重新再做好，我觉得那是我人生当初的目标。所以我在前几年的时候回到校园生活，不是为了学历回去，只是为了弥补我当时在高中时间少了那块拼图，我想要在这几年把它拼回去。跟他联系的时候也是这样子的，我想要试图让这件事情看起来是好的，可能有一部分在催眠自己，有一部分是想要逼迫自己接受其实这件事情没有什么。但就会聊到刚刚聊到的，其实回过头来这件事情造成的伤害依然还在，所以我才会选择在我还可以讲，我的状态还可以说的时候把这件事情说出来。有一段时间我很害怕出门，从2018年那段期间非常的害怕。对，然后我觉得我身边这群很多朋友都很棒，我很爱他们，因为他们会无条件接纳我的过去，他们不会把我过去当成一个笑话，他们不会揭露我的伤疤，我们是一群很好、很有爱、互相的朋友。对，有，他有 Line 跟 IG 私讯我，打电话这样子，都没有，对。昨天的状况还没有，还在调试，因为刚说出来，我觉得就给彼此一点空间。对，因为我昨天我也在等他的当时的回复，但结果等到的是这样的回复，所以我今天才必须站出来，想要他正视我说的以上那些问题，请他好好正视。我们之前有发生过 ABC 男事件，这件事情事前，这件事情在周刊爆出来之前。我是知道的，但是我觉得今天的重点就是聚焦在他跟我的这段过程当中有不合理的性交，以及影片的拍摄跟外流的部分，我觉得这是我们今天讨论的重点。对。那你有看到找黑道的事情介绍的时候，我刚好提到就是黑道部分也是我听因为我今天早上才看到记者，有看到新闻，就是其他新闻，就是我不知道是谁爆料的，反正就是一样的类似的事情，就是发生，就是他有跟别人去说他，就是如果我在当时有出面站出来指控的话，他就要请黑道处理我。我不知道这件事情是真是假，但我只想跟大家讲，我听到这件事情，我非常
非常害怕，非常觉得在台湾怎么会发生这样的事情。对，然后因为也不止一个，也不止一次听到这件事情，所以我选择把我的感受说给大家听。那他的说法是他的说法，我的感受是我的感受，但我还是希望以他能先针对我其他事情去做回复，然后我们后面再说。事情是这样子的，我刚好提到，就是我想要让一切步上正常的轨道，对，所以我对于他的感受很复杂，一方面他伤害我很深，一方面我曾经爱他爱得很深，这是两个很矛盾的点，很矛盾，我自己也很常也在心里自我矛盾，说我干嘛要去做这样的事情，但我觉得。就是有经过这样子的过程，我才能一步一步的调试好自己。我觉得这些过程也是很多受害者必经的一条路，要好好正视自己的问题，正视双方的面对问题。不管你是要用好的方式、坏的方式，还是其他方式，我觉得总有一天你必须去抚平那些伤疤。